汇冢，山寺秀丽，水系丰沛，有水就有桥。惠州的这些桥方便了人们的出行，是交通能力提升的标志，也是片区兴盛的依托，更是城市发展的脉搏。东新桥历史悠久，将桥西和桥东相连，奠定了惠州古城的格局。登江北从籍籍无名变为城市中心，是东江大桥连接了两端的繁华。登江南江北之间的沟通得到促进，是和生大桥在均衡发展。登金山湖成为惠州最大社区，是金山大桥在有效助力。我们的城市以水为轴，因水而兴，而桥让城市的各个空间紧密相连，华丽蜕变。城市中心的变迁都是因桥而起，未来还有更值得期待的湖山大桥、沙澳大桥，它们连接的是交通最发达、区位最核心、规划最多、环境最优的金山新城，是城市最璀璨的未来。一桥湖心岛，一级公园岸，桥把当下与未来相连，桥的这端是惬意生活，桥的对岸是美好时光。穿越时光，便可锁定永恒岁月。岁月悠悠，时光由过往照向远方，把曾经的期待变成现实的模样。大美惠州，时光共剪。